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丁凯文《文革中的林彪》系列节目。今天是第23集，今天我们谈林彪四大金刚之四邱会作。邱会作，江西兴国人，1960年任解放军总后勤部部长，1968年又兼任副总参谋长。1967年1月，邱会作受总后勤部造反派的冲击，被抓走，遭遇了批斗和毒打，多次昏厥。后邱会作写信给林彪求救，林彪派叶群辞去首令，亲自将邱会作救出。在邱会作的晚年，他对文革中的重大历史事件进行了回顾，具有很高的史料价值。在其回忆录中，邱会作对毛泽东在文革中不顾国情、大量援外的事实予以了披露。下面有请文革史专家丁凯文先生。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文革中的林彪系列节目。咱们以前提了这个林彪的这个所谓四大金刚啊，黄永胜、吴法宪、李作鹏。今天呢，跟大家谈一谈这个邱会作。我身后呢挂了一幅这个邱会作的字啊。它上面写的是这个红军不怕远征难，万水千山只等闲。然后题款落款是长征老战士邱会作87岁书。大概就是2001年他这个写的。但因为他是2002年去世的，就是88岁时候去世的。所以他写87岁书呢，那也应该是在2001年写的。我跟这个邱会作的这个孩子呢关系还不错。他大儿子这个邱禄光啊，二儿子程光啊，还有他女儿晶晶啊，是这几都这个多次的这个交往。这个所以呢，这个我就得到了一幅这个邱会作写的字啊，我把它裱起来以后呢，这个放在家里边。那么邱会作呢是这个江西的兴国人，他是1914年出生的哈。那么当然55年呢他被授予这个中将的这个职位。早年呢是也是很早，就参加了红军，大概是15岁左右的时候参加了红军，然后呢也经历过几次反围剿，然后长征到了陕北。那么主要的工作呢大多是做这个后勤方面的工作。那东北战场的时候呢，他参与了这个辽沈战役啊，还有平津战役啊，最后这个渡江战役，一直打到这个广西广东，就是革命经历嘛。其实呢，在这个更早以前呢，像江西苏区的那时候呢，邱会作与林彪的关系其实并不是很密切。那他那个时候呢，其实与周恩来的关系呢是更加密切的，甚至一直到陕北。那么什么时候呢，他才到了算是林彪的这个嫡系的人马呢？那基本是在东北战场的时候，也就是说呢，在这个参与这个辽沈战役的时候，那么那个时候呢，邱会作才是正规的就编入了这个东北民主联军，他是第八纵队，后来呢又是解放军的第45军。建国以后呢，他很长时间呢基本都在这个后勤部门工作。到了1959年这个彭德怀下台以后，林彪上台，那么毛泽东、周恩来、林彪呢一致认为邱会作呢是最适合的解放军后勤部的这个部长的人选。所以呢邱会作很在这个59年就参与了这个中央军委高层的这工作，所以呢对中共的这个后勤方面呢是有非常的深入的这个介入领导工作吧，就是。我那个大概在两个月以前呢，在明镜的一个节目里边也是专门谈到过这个邱会作。那么今天呢想跟大家谈一谈这个邱会作他对文化大革命的一些的看法。我手头呢有这个邱会作的回忆录，这是邱会作回忆录。这本回忆录呢是邱会作的大儿子邱禄光编纂的。那么另外呢还有这个他的二儿子就程光他写的这个他和这个邱会作他的和程光的这个对话，叫历史的回顾，邱会作与儿子谈革命经历和若干历史问题，
还有一个呢是叫心灵的对话，这个呢主要是邱会作和他儿子呢和陈光谈的文化大革命。这是他大儿子和二儿子他们分别在香港出版的这个有关邱会作的回忆，和邱会作的当时这个保外就医之后在西安这个写回忆录的一些个过程。另外还有一本书呢我觉得也很有价值，叫做邱会作家书，这个是这个明镜出版社出的。里边收录了这个邱会作和给他儿子陈光写的23封信，以及邱会作的一些个他的写回忆录当中的一些个具体的一些个情况的内容。那么除了这之外哈，据我所知，邱会作在2000年的时候呢，在2000年的6月到9月这三个月时间之内呢，曾经和北京的一位就专门搞这个现代史研究的一个学者做了一个很长时间的一个访谈。这个访谈大概做了17次总计大概是35个小时，谈了大量的这个内容，有关这个解放军，有关文化大革命，有关毛泽东，有关林彪，有关913事件等等等等，内容非常丰富。那么他的个别的内容呢实际上已经在这个一些书里面有所披露比如像罗瑞卿事件那本书里面有提到有收录了他的邱会作谈罗瑞卿的这个问题的这个谈话。另外呢这个像这本书里边呢他也专门有一个这个有关邱会作谈913的问题，谈的也不错。那么但是呢他这17次的总的谈话呢的内容呢没有完整的，迄今为止呢还没有完整的这个公布出来，还没有正式出版。但是呢我有幸呢也看到了，基本上我都看到了这个谈话的内容。所以呢我觉得是非常有价值的。那么这个里边呢我现在呢就觉得呢有必要呢跟大家谈一谈这个邱会作呢。他在这个17次的谈话里面，他对文化大革命是怎么个看法，我觉得还是很有价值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哈。那么首先呢他就认为呢说这个毛泽东发动这文化大革命呢根本上来讲就是个错误的。总的来说他就是错误的。他说呢这个毛泽东呢发动文化大革命呢是为了这个打倒刘少奇。那么打倒刘少奇这个错误呢他说我们基本上是可以理解的。那么他说这个毛泽东啊发动文化大革命更错误的是什么呢，是坚持了文化大革命。邱会作他说的我的想法呢是这个从文化大革命啊 ,1967 年的四五月之后呢他给中国呢造成的国家的损失是不可估量的。其中最主要的一项这个损失呢就是打倒了一大批的这个老干部从上到下了，从中央到地方他说这个损失呢就是有些物质上的损失你还是可以这个计算出来的。但是呢很多这种精神上的这种损失是没法计算的。所以文化大革命一个重要的内容它就是打倒干部。特别是打倒这个老干部。那么他说这个损失呢他说毛泽东心里呢是很清楚的。但是为什么他还要这么坚持下去呢邱会作说呢他说我认为啊他说文化大革命呢停止文化大革命其实有三个呢比较好的时机。他举了这个例子，比如他说第一是二月逆流的时候，他说那个时候呢是这个中央高层呢是反对的，所以为什么叫二月逆流呢，就是以这个中高层这些老帅们老将老帅老干部们集体这个批评这中央文革。他说那你毛泽东在那时候呢把这个事儿你往中央文革身上一推，你说那不是就 OK 了吗，你就可以就推到别人身上去了嘛。这是第一点。那么第二呢他说这个你在这个八届十二中全会的时候啊，因为那时候呢就给刘少奇做结论了，对吧，你把刘少奇打成了叛徒内奸公贼了，你把这些个错误你都推到这个刘少奇身上去打了落水狗了嘛，这不是也就可以顺势的就结束文化大革命吗，当然没有。那么第三个时期是什么呢，就是你69年开九大的时候，你可以借着这个开九大总结经验，堂堂正正的就可以把文化大革命停下来了嘛。
但是毛泽东都没有这么办。当然我个人觉得呢，就是说邱会作谈的这个这三个时机呢，其实第一个时机呢在我看来是并不成立的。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知道这个67年1月份的时候，正好是毛泽东这个发动文革夺权的方兴未艾的时候。那么2月份受到一些个这个老干部们这个老帅们的这个反对，那么毛泽东怎么可能在这个时候刚刚发动正在热闹的时候把它停下来呢？那不可能的。那么第二点和第三点，也就是八届十二中全会和九大，这倒是一个比较好的时机。你可以宣布这个打倒了六二旗，这个文化大革命取得了这个伟大的这个胜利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宣布终止文化大革命呢，应该是一个可行的。那么为什么毛泽东没有停止文化大革命，还要继续把这个文化大革命坚持下去呢？这个邱会作就说呢，毛泽东呢，坚持，你要坚持文化大革命，总要有个思想吧，总要有一个东西来支持你吧。那么从好的地方来说呢，就是要不惜任何代价，要把这个文化大革命呢，创造成一个所谓社会主义继续革命的一个马列主义的一个理论，然后呢，把中国这个党呢，中国共产党呢，建设成一个叫做强大的马克思列宁主义政党，成为一个领导世界革命的一个重要的这么一个中流砥柱，这是从好的地方来说。但是呢，这邱会作说这是不可能的呀。说你把国家你把党都搞得这个都搞坏了，都搞乱了，你搞成这么糟糕的情况下，你怎么还能成为一个马列主义政党？你自己都说不过去了嘛。哎，那么简而言之，邱会作说毛泽东坚持文化大革命主要的是什么呢？就是为了当这个世界领袖。邱会作说我说这个话呢是有根据的。他说当时啊，我们有几个这个穷朋友，朝鲜呐、越南、阿尔巴尼亚、罗马尼亚，他说呢，当时是花了大本钱。他说毛主席啊是非常关心的，这个每一次他们这些领导人来啊，毛泽东都要亲自要接见。然后呢，他尤其是对这个军事的援助、经济的援助啊，那是非常非常重视的啊。因为呢，凡是军事上的援助呢，都是经过总后的，都是经过邱会作来搞的。所以他说我对这事情知道的是一清二楚。哎，就是毛主席做什么事儿啊我都很清楚。他说我也从两个方面来讲啊，好的方面那就说你马克思主义什么伟大的马克思主义胸怀，但从不好的方面来讲呢，那根本就是不惜中国的国家利益和牺牲达到你自己个人的目的。那么邱会作说的这个有没有证据呢？有证据。我们就简单的以这个越南，中国当时援助越南为例吧，好吧。那么中国对越南的援助啊，从中国自己的统计啊，从1950年到1974年，这个二十几年的时间里面，中国对越南援助达到一种什么程度呢？枪，就是比如这个半自动步枪啊，援助了多少呢？210万支这个枪，炮，这个迫击炮啊，什么这个加农炮啊，火箭炮啊，7万余门。子弹，多少发呢？12.4亿发，这个子弹，炮弹呢是1807万发炮弹，舰艇176艘，坦克552辆，装甲运输车320辆，飞机170架，汽车1.6万辆，炸药18240吨，有线电机6.5万部，无线电机3.5万部，军装1117万套，还有大量的油料、服装，这个被装就是被子，药品、卫生器材、食品，就是这些物资啊，可以装备200万人，约合人民币啊42.6亿元。当时呢，中国是很穷的了，
这个尤其是经过这个三年大饥荒啊，这个中国那时候人民自己都吃不饱，自己都吃不饱这个肚子啊，中国的贫困人口这个遍地都是，这个大饥荒死了这个上千万人，对吧？但是呢，毛泽东依然以支援世界革命为自己的这个己任，要当这个苏联变修之后呢，毛泽东要当这个世界革命的领袖，所以呢，对这些个所谓社会主义国家的小兄弟呢，实行了这个无偿的援助。所以中国给的这些个军事方面的援助都是无偿，也就是说都是不要钱的，白给。毛泽东自个儿说什么呀？毛泽东说啊，你们在前方打仗啊，我们这儿呢也就帮不上什么忙，就给点东西了，哎，等等等等，给的东西啊，就是说，以至于就是说，毛泽东甚至于就说，你们想得到的啊，我们要给；你们没想到的，我们也要给，我们要替你们想到。所以呢，按照这个，他就毛泽东呢，就按照这个越南这个人口的这个标准呢，他来计算，说要提供多少多少。衣服每个人每年要三套衣服，鞋子每个人每年要三双鞋子，每人这个每天的这个大米要800克，食盐这个盐呢要30克，肉要80克，鱼要30克，芝麻花生还要30克，豆类30克，猪油30克，酱油10克，味精 0.1 克，白糖30克，哎，你就是说他这定的还是非常详细的吧。除了这些东西呢，还有各种乱七八糟的日用品，你都想不到的，这是通通的给。比如说牙刷啊，都要给牙刷、牙膏、这个肥皂、香皂、香烟啊，这个乒乓球、排球、口琴、扑克牌，什么大头针，什么钢笔水，什么缝衣针，再加什么青菜萝卜籽啊，你就是你想到的，中国凡是中国自个儿有的能提供的都是无偿的，通通的就给越南送去了。所以以致到了这个中国在79年发动这个对越所谓对越自卫反击战打到越南境内的时候，就发现越南囤积了大量的中国的物资，哎，都是为了对付中国用的，哎，这个大米啊，这个枪炮，这些子弹呢，通通这都是中国提供的。所以呢，以至于中国人自己都非常的愤怒，说我们提供给你们这么多援助，结果你们反过来要对付我们自己。所以呢，这个邱会作呢，他这个看的是非常准确，非常清楚的。他说这毛泽东呢，就是为了当这个世界领袖。哎，那么邱会作他还有他这个回忆里面提到文化大革命呢，他提到就说啊，他说文化大革命前六年呢，打倒了两个主席，一个是刘少奇，一个是林彪。说这俩人呢，都是在中共的这个历史当中啊，都是非常具有代表性的人物，都是接班人，对吧？他说这个刘少奇不用说呢，很早呢，就是白区的这个所谓这个正确路线的代表啊，也是中共的早期的这个创始人之一了。哎，从40年代那延安的时候呢，那时候就已经确立了这党内的领导地位了。这是刘少奇。那么林彪呢？他说林彪呢，他在这个中共的革命当中最关键的时刻啊，都起了非常重要的作用。他说，比如说，他举了三个例子。他说啊，第一，完成了这个长征。他说要没有林彪、彭德怀啊，他说长征是不可能完成的。当时他说作为这个部队打仗，这林彪指挥的是一军团，这彭德怀指挥的是三军团。但是从打仗的这个战斗力来说，那林彪的一军团要比三军团还要更强一些的。所有长征当中那些个硬仗，有什么突破湘江啊，抢夺什么泸定桥啊，什么大渡河呀，腊子口啊，攻打遵义啊，这基本上都是林彪这个红一军团打的仗，都是硬仗。由于有了这个林彪的这个在军队里面的这个指挥的作用，所以红军呢才能完成这所谓的长征，一直到了陕北。说这个呢，就是这林彪是有重大的这个历史功绩的。说第二年呢，就是平型关战役，大家知道这个当年他说打平型关呢，这个呢其实小仗啊，军事上来看呢，并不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大的战役。那么当时呢，实际上也就打了这个日本的一个辎重大队啊。但是呢，
他说呢，他解决了一个共军呢向这个敌后发展的这么一个突破口，那么政治上的作用呢就更大了。当时呢是日军是不可战胜的，对吧？那个日本侵华自从918事变一直到77事变，那都是长驱直入啊、基本无论是国军呢、共军呢，共军那时候更幼小啊，国军还打了些仗，那基本上也都是没打什么大的胜仗。那么在中共呢，这个林彪指挥的这个八路军115师在平型关打的这场仗呢，虽然是个小仗，但是呢对提升这个全国人民的这个抗战的这个激情啊，从这个政治上来看呢是有重大的这个政治意义的。而那个时候谁知道有共产党，对吧？那么自从共产党打了这个平型关战役以后，对这个全国鼓动全国人民的这个抗战那还是有非常积极的作用。那么第三点呢，这邱会作说，那就是加速了这个中国的全国的解放。那么毛泽东当时呢在跟蒋介石谈判，重庆谈判破裂之后呢，毛泽东本来的想法是说估计要用5年的时间打败蒋介石。但实际上呢也只用了3年。那么这3年呢最主要的几个战役，对吧？所谓三大战役，辽沈战役、平津战役、淮海战役，那么林彪一个人就打了两个大战役。那么再加上渡江战役，打到从长沙武汉长沙一直在打到海南岛，这基本都是林彪的这个四野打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说林彪呢在这个中共的建政夺取政权这方面，说林彪有重大的功绩。那么至于到了文化大革命这时候呢，邱会作认为呢，他说起码林彪保持了军队的稳定，保证了国家的安全，然后这个是一个不得了的一个大的问题啊。所以呢，所以说从历史的情况来看啊，他说林彪当然是人民解放军的历史人物了，是人民解放军的代表人物。说这样的一个历史人物，对你中共对毛泽东有重大贡献的这样的人，你都容不下，都不能容忍，把他打倒。他说这就是。这不是共产党的政策了。他说你毛泽东把刘少奇和林彪这俩人这个打倒，你把一个朝气蓬勃的有战斗力很强的共产党变成一个支离破碎的共产党。他说你党的战斗力就减弱了，没有了。他说我觉得邱会作看问题一个很重要的，我觉得他看得很准的一点，他说什么呢？他说毛泽东啊，都照我的理解，他说毛主席身后的一切问题，就最大的问题就是政党执政党不能执政了。他这儿所说的不能执政，就是你政党就没有合法性了，对吧？你自己本来把自己吹成一个伟大光荣正确的党，结果呢你把自己的两任的这个接班人在不到这个几年当中，对吧？这个刘少奇你是在68年69年正式打倒的，你没过了2年71年又把另外一个接班人把林彪给打倒了。你这个你无论如何你是没有办法向人民向党你来解释的。你这么光荣正确伟大的这么一个党，怎么会这个自己的这个接班人，你自己的树立起来的这个最重要的这个领导人物都是反革命的，对。从你的合法性就有问题了。这个就是你这个中共至后来所面临的一个非常重大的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邱会作是看的还是很准确的。那么在他这些谈话里面呢，还有一个呢，他专门提到了这个中共九大的问题。大家知道这个中共九大呢，这个毛泽东呢在总结的时候呢就说呢，中共九大呢是个团结的大会，胜利的大会。当然吹得非常响的了。但是邱会作就说啊，邱会作说九大是个非常平庸的会议。首先呢他说这个九大的这个路线啊，就是你九大路线整个就是个错的。毛泽东他提的口号是团结起来争取更大的胜利，对吧？他说你当时你的这个九大路线，那你同谁团结呀？团结谁呀？你这么多老干部都给打倒了，连团结的对象也都没了，对吧？那么邱会作自己的理解呢，他就说呀，他说毛泽东这个口号的中心的含义是什么？他说这些个被打倒的这些个老同志啊，老干部们要服从文化大革命新冒出来这些新的精英
这些人的这个来被他们来领导，就是团结在被他们团结起来。那么毛泽东所说的所谓团结就是这种团结。啊，文化大革命当中呢，毛泽东还发过一些指示，比如像什么吐故纳新呢、啊、对吧，他说呢，毛泽东当时呢在文革里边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企图啊，也就是呢靠着想利用这个文化大革命呢产生出了一些新的这个成分啊，用这些新的成分作为基础来改造，来重新建设这个中国共产党。那么你这些重新建设，你重新改造，你新出来，你都出现了哪些人呢？你要团结的话，你这些个主要的干部都是谁呢？对吧，就是北京出了这个五大领袖，什么蒯大富啊、谭厚兰这些人啊、还有什么东北的那个社会员什么李素文，还有后来还出现的这个辽宁的张铁生。不是，这些人呢都没有成什么气候，都没有成才啊。这说明什么问题呢？邱会作说这些人根本没什么基础。另外呢，邱会作还举了个例子，他说呀，这个66年底啊到67年初啊，有这么一股风啊，邱会作起一个名叫做什么，叫做冤鬼求解放。他为什么叫冤鬼求解放呢？他说最典型的是这个有这么几个比较有代表性的人物，比如说像山东的这个王孝宇啊，山西的刘格平啊，四川的这个刘杰挺啊，贵州的李在涵，这些人呢是这个当时中央文革呢非常推崇的啊第一波站出来造反的人，造反夺权的人。但为什么是这些人能够最先跳出来呢？啊，因为呢他们这些人呢，其中比如说举个例子啊，这个刘格平，山西的刘格平，这个刘格平呢为什么当时中央文革能看中他？这个刘格平呢，当时在30年代的时候，上个世纪30年代的时候，他是这个北平这个草篮子监狱里面这个当时被国民党关押的这个共产党的领导人之一。那么国共合作了以后呢，当时中共北方非常缺干部，所以呢这刘少奇他们呢啊就要求说，这个在草篮子监狱的这些个呢人呢，你就党组织允许批准你们啊写一个这个自首，通过那么一个所谓的一个啊履行这么一个手续，然后就可以出狱了。哎，那当然一开始的话，但是这不是当叛徒吗？啊，大家还不相信。最后呢就是以中共中央的名义反复的这个劝说。最后呢就是实际上有61个人啊通过这种方式呢就走出了监狱，就66年就出狱了。那么也是后来中共在文革的当中呢抓了所谓61个叛徒集团。那么也就是说当时这66个人呢是遵照党的中共这个中央的这个指示履行手续出狱的。那么这个61个人出来了，但是有一个人却没出来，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就是刘格平。这个刘格平呢当时呢他拒绝，他说我就死活我不能履行这个手续。那么他不履行这个手续呢，他被这个国民党多关了8年，一直到1944年才出狱。那么这个刘格平出来呢，当然他就跟前面那61个人显然就是格格不入了，在思想上，对吧？你前面那些人，什么薄一波、安子文呐、啊，这些人都身居高位了，对吧？这个像这个薄一波呢，当了什么这个国家纪委啊、经委的这个主要领导人，那这个安子文当了这个中组部部长，对吧？那你刘格平，也就是到山西当这么一个省委的一个普通的一个领导人，所以在那个时候呢，中央文革就觉得可以利用这个，所以呢，就把这几个人。什么往山东的王孝宇啊，山西的刘格平啊，把他们发动起来，作为第一波来这个在这个省部级省级的这个来发动这个夺权的一个最主要的代表人物。那么但是这几个人呢虽然秉承上意呢，也都是这个夺权也都成功了，但是呢其实时间隔得并不久。九大虽然他们也当选了中央委员，
但是九大之后不久呢，这些人呢慢慢的也就都被淘汰出去了。那么真正被毛泽东看中的呢，实际上呢也就那么几个人，比如说上海的王洪文，安徽的李德生，这个河南的季登奎，对吧，湖南的华国锋，也就是毛泽东也就看中这么几个人。真正这个从军队里边出来的人呢，也就是李德生这么一个人。那么这几个人呢，实际上呢真正造反派出身的也就是王洪文一个。你说这个季登奎也好，华国锋也好，李德生也好，这他本来就是这个省级的那个干部，他们本身也不是造反派。只不过呢，就是他们在所谓文化大革命当中呢，对毛泽东这个文革呢有正确的认识，正确打上两个括号，对，有正确认识，对毛泽东呢比较喜欢他们，所以把他们调到中央来工作了。所以呢，这个邱会作就说你看看，他团结起来，他团结谁了，对吧？你说这个九大的口号，团结起来争取更大胜利，你团结了什么人呢？都是你搞了十年文化大革命，没有出现一个人才啊，这就证明你文化大革命这个路线是错误的，出不了好的成果嘛。另外呢，说九大呢这两个文件，一个是这个政治报告，还有一个修改党章，那都是中央文革这个，也就是这个张春桥、姚文元他们起草的吧。所以林彪呢，也就是照着这稿念了一遍。他说这个起草的过程当中，这个林彪呢根本看都没有看。